要不要进去？要不要进去？啊？等一下上课了，进去，进去，进去。那么凶干嘛？要不要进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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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你是猫咪啊？你是猫咪啊？等一下要上课了，你进去笼子了，要不要？要不要进去？你是凶巴巴的，你都没有形象的。偶包呢？偶包呢？都没有形象啦，都没有形象了。这是谁那么可爱？哦，本来很可爱，现在恰北北，凶巴巴，不可以进去啊！叫一样没有用啊！我等一下要上课了，要不要进去啦？我们进去笼子，进去笼子，好吧？进去好吧？恰贝贝，你什么时候学？你什么时候学会这样？哈？怎么那么坏？哈？不可以一生气就你猫咪啊！我们进去了哦，好吧？进去了，好吧 ？OK， 先进去笼子了。就，骂脏话。走吧，我们进去笼子了。哎呦呦呦呦呦！